没用的大树。将士到齐国，来到屈原这个地方，看见圣庙旁边有一棵栗树。这棵树非常大，它的树荫可以遮蔽几千头牛，树身有百人合抱那么粗。这棵树也像山那么高，80尺以上才有枝干，而这些枝干可以做成几十艘船。观看这棵树的人像赶市集的人那么多，但将士瞧也不瞧一下，继续前进。他的徒弟把树看个够，然后追上将士说：师父师父，自从我拿着斧头跟着师父学艺以来，从不曾见过这样美好的木材，您却不肯看一眼，这是为什么？我告诉你，这是棵疏翠无用的散木，用来造船，船会沉没，用来做棺材，棺材很快就会腐朽，用来做器具呢，器具很快就会毁坏，用来做门户，门户会流出树枝来。是真的吗？用来当柱子，柱子就会被虫蛀食。这是棵没用的大树，不过也正因为如此，它才能这样长寿。哦，天生我材必有用，看东西也真的不能只看表面。这棵大树虽然不是良好的建材，却也提供了树荫，谁说没用呢？达到无所可用的地步就能保全自己，这可是大用啊。